Why not teach me Chinese? Why not? Last time, we'll teach you Chinese. 你好。Repeat after me. 十。前方到站，启德寺车站。要下车的乘客，请做好跳车的准备。心情比较烦，比较烦，比较烦。一走到车站，总看到人海茫茫。这人就是我的老板，一天到晚只会要我加班。最近比较烦，比较烦，比较烦。在车上有人抽烟，还有人吐痰。司机常常有意无意调侃。车和转弯让我们交换。最近比较烦，比较烦，比较烦。汽车的人太拥挤，门都关不上。那个后面还有一班人们追赶，哎呦！但一趟不太拥挤的车是越来越难。最近比较烦，比较烦，比较烦。小偷在女孩的包里慢慢参观。车上的人们都假装，这样的事都与我无关。最近比较烦，比较烦，比较烦。老人的转位总坐着大男子汉。我的哥们说，不是高喽，他说基本上这个很难。最近比较烦，比你烦，也比你烦。女郎的身边总会有个流氓。西夏的车厢灯光太昏暗，我偏寻不着那讨厌的小混蛋。汽车到站，请让老人及带小孩的乘客别上车，车太挤哈。人生总有远的近的麻烦，太太每天嫌我回家太晚，汽车骑的拉力掉了一半，不管怎么解释他都不敢。管他什么天大麻烦，久而久之我会习惯，汽车就像减肥一样简单。有人不自觉的气味泛滥，站在边上的我觉得难堪。出手来扯淡，新鲜空气让我肚子惨淡。麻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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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很麻烦。麻烦，麻烦，麻烦。上车的乘客请把鼻子捏好，开门请当心，下车快点跑。最近比较烦，比较烦，我比较烦。我的头发只剩下从前的一半，每天的工作排得太满，长沙的地势有些高不可攀。最近比较烦，我比较烦，比较烦。写一首白歌会让我的心放宽，你们的回帖让我温暖，你是我最开心的期盼。不烦，我不烦，就一点烦，你比我烦。我情愿心甘。不烦，我不烦，我不烦，我就一点烦。不烦，我不烦，不烦，我不烦，我真的不烦。我不烦，我一点不烦，我不烦。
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. This is its syllable, 十. Repeat after me, 十. 十.